是主播各位观众，持续带您关心这回凯米台风的最新动态。那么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呢，就会在花莲市这家知名的庙口红茶店哦。那我们透过现场的场景可以看到，其实越接近傍晚，这个雨势是有逐渐变大的趋势。因此呢，其实在地不少业者摊商啊，都也提前做好了这个防台措施。我们马上带你来听一段稍早最新访问。打算就是礼拜五的话休息，然后其他时候正常营业这样子。对。人潮有明显的受到影响吗？今天的话有比昨天少一点，可能就是有些人会回家吧。对，然后可是有的还是蛮多人在这里，对明天还蛮有信心的，因为我们现在没什么风雨啊，对吧？就顶多就是下雨，然后没有刮大风这样。好，可以听到业者其实对这一回的凯米台风还是抱持着比较平常心来面对哦。那么除了加固店面之外呢，在备料数量也有相应的减少。另外呢，还要带您关心的就是花莲县府今天下午呢已经正式的启动应变中心2级开设了，那要各个的乡镇市公所严阵以待。那么由于受到凯米台风外围环流影响，现在各个乡镇市都陆续有强降雨的状况来发生哦。因此呢，也呼吁民众应该要在家做好防台工作，不要随意在外走动。那么以上就是现场最新消息，对吧？时间镜头交换棚内主播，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静好新闻。